大家好，我是孙小迪，欢迎来到广告导演的十二项课程网课。那今天呢，我们该讲到后期了。那我们先普及一下行业的一些专有名词吧。Offline 就是剪辑，Online 就是修图。修图的话，我们是动态修图嘛，可能修修补补画面，甚至是在人的肤色部分，还有体态嘛，包括一些合成的东西，合成天空啦，或者是拍的绿 key，然后我们进行大量合成。我们一般会用Flame 这个软件进行合成，FLAME 啊，这是在广告业比较强大的也主流的一种合成方式。TC 是什么？TC 就是调色嘛，调色在广告业一般还是达芬奇或者是 Film Master 都比较多。那 CG 呢，就是玛雅或者是 3D Max 嘛，我们在广告业一般都会说用 CG 啊这么来称呼。Mix 指的什么？Mix 指的是录音部分、混音部分。包括现场音乐，还有一些录的 BO 部分。A copy 指的是offline 之后的版本，就是说纯剪辑之后这个版本是 A copy。B copy 就是这个片子没有 mix 之前都叫 B copy。了解啦，就除了 mix 之前画面部分全部完成的叫 B copy。了解这些词，你才能去跟广告行业的人去沟通后期嘛。对吧？那后期流程是怎么样啊？后期流程先是我们上 offline 之后是 TC 之后是 online 之后是 CG，最后是 mix。其他部分其实主要属于一个这种名词的一个普及嘛。但有一个环节我们要稍微重点讲一讲，就是关于 TC。我给大家看两条片子啊。这个片子呢，之前讲课也提到过，我们拿它举例，就是抑郁症那个片子。抑郁症片子其实我当时调了两个版本。一个是，就是大家都觉得该那么调的一个版本，就是一种浓郁度啊。那这是一个版本，另外一个版本是反而调的比较少的一个方向，就是灰，一种病态灰，它非常接近拍出来的 log 灰的那种灰度啊。但是最后呢，我们选择的反而是看气质，选择了一个合适的版本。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片子，两条片子不同的 TC 风格。我是 D，也叫抑郁症。我的出现让它发生一些变化，它变得寝食难安，不愿和外界接触。只剩一具空壳。精疲力尽的他，感受不到任何快乐，开始尝试逃离这个世界。然而，一些东西又拼命地挽留他。也许你会误解他。可他也不想这样，他尝试去接受自己，敞开自己，改变自己。也许你的身边也有这样的他。两个片子连起来看，是不是觉得对比还蛮明显的？因为那这种片子按正常的风格调，它会非常浓郁，没有问题。但是它有机会调的有专属性一点，这个专属性在于这个病症本身的气质。这个病症就是对生活失去热情的，所以它的世界是灰一点，是完全可以的。而且灰一点是非常有那种冷淡的气质的，这种冷淡的气质也很适合这个影片的气质，方向是灰色的这一版啊，这也是这个脚本的一个。所能带来的一个专有的特色吧，所以就想说颜影响是非常大的啊，不是浓的就是好的，也不是说淡的就是好的，浓妆淡抹总要是找到一个最合适的，那这就是导演要做的事情，关于颜色的方向，TC 师的专业程度是非常高的，你给他一个方向，基本上他能帮你完成90%，剩下的10%还是你要一起跟他想想有什么加分的地方。对了，TC 的时候，往往也会邀请摄影师一起去，因为摄影师对光部分和色彩部理解
这些理解都是前期可能完成的，甚至后期能再加强的，或者是前期欠一点的，后期完全调得出来的。所以 TC 的时候，我会尽量邀请摄影师一起去。讲完 TC， 我们再讲讲其他的一些后期沟通的技巧吧。比如说 offline， 就是说无论你多擅长剪辑，我觉得这个东西一定还要剪辑师去剪，要他去把他的一些风格加到其中，那这样一加一才大于二。所以你拍之前要沟通好，然后沟通好风格方向，然后你让他去做，然后你去保留一些精华的东西，不一样的东西，或者你觉得不对的地方你再去调整回来。那我觉得任何一个环节都是一加一要大于二的，要不然你导演就自己做好了，也不需要别人来帮你嘛，对吧？这是 offline 的部分。 TC 刚才讲过了嘛，就是说风格把握好，抑郁症的片子不同风格是不同的成片结果，那可以邀请摄影师一起吧。那 online 部分呢，就是说能上 flame 就上 flame， flame 是非常强大的一个合成工具，它能去做很多就是合成和修图的一些事情。实在不行上 AE 也可以， AE 也可以完成合成的很多事情。但是记得如果是你要拍艺人，不管有多少预算或有没有预算，一定要帮艺人修皮肤。那到了音乐部分，就是音乐分为作曲和选曲嘛。那作曲肯定是更对点嘛，因为它是被这个音乐去就是量身定做的啊。那选曲呢，好处在于什么？选曲不是没有好处的，因为选曲的音乐如果是合适的，它可能是花大量精力和时间做出来的，就是说可能是你在一个月内做不到那样的一个程度，所以选曲也有选曲的好处。那作曲是更对点一点，这个我觉得要根据你的脚本风格来去选择嘛，好吧。然后到了下一个是 mix 加 VO， 我是觉得 VO 可以更大胆一点，就是说比如说还是说央视抑郁症那个片子啊，当时我们跟配音老师是这么沟通的，我是说就是配音老师，我觉得这个片子呢，就是说我们要带一点人的那种思考去来配，就是说小弟呢他也不是完全知道会发生什么的，我们根据台词发现他也是边观察这个人的反应便做出一些推论得到一点结论的，所以你配的犹豫一点啊，犹豫一点反而是让人觉得这个风格更加的融合到片子里。我觉得什么东西都可以去根据这个片子的一个风格做一些专属性的一些发挥的啊，不是配音就一定要配的字正腔圆，然后非常饱满，然后呢是非常有那种正能量的，我们配音也可以让它更跟人物的性格本身结合，或者人物所处的那个状态那种内心活动结合上是更好的，因为硬的肯定不如融合的嘛。这就是导演后期的流程，我们普及了一些名词，包括 offline、 TC、 online、 CG、 mix， 同时我们了解什么叫做 A copy 和 B copy， 这是会写到时间表的广告特有的一些专有名词。那下堂课呢，我们会就着时间表讲一讲胶片的一个过程，我们下堂课再见。